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宝。说起新加坡呀，大多数人对这里的印象就是小小小。没错，新加坡有多小呢？国土面积仅有728.6平方公里，也就相当于2/3个香港大。然而这么小的地方啊，却住着564万人，人口密度比香港还要高。在香港，普通居民住房狭小，人均仅16平方米左右，甚至还有不少人在汤房、龙屋、迷你户将就凑合。70-80平方米的屋子会被当地人羡慕地称为豪宅。那如果按照这个标准来看的话，在新加坡遍地都是豪宅啦。这里的居民区住宅大气美观，环境卫生整洁，大片的花草树木让人仿佛置身于花园之中。作为全世界拥屋率最高的国家之一，这里超过90%的居民都会拥有自己的温馨小屋，生活空间宽敞又舒适。在新加坡，最普遍的住宅类型就是政府组屋了。所谓政府组屋，即是新加坡的公共住房、国民住宅，是由政府机构建屋发展局规划兴建并管理的住房。通常楼层在10层以上，户型从2房室到5房室，甚至3代同堂式都有。房产年限为99年。自上世纪60年代起，建屋局兴建了第一批只有7层的组屋之后，经过了60年的发展，目前政府组屋已成为新加坡人最主体也是最基本的住宅。从外观与设计上来讲，新组屋较为简洁大气，更具现代审美，同时更注重保护住户的隐私。而老式组屋则通过翻修粉刷、定期维护，仍旧保持着优雅的风姿。按照最新建设的标准来看，3房室的实用面积大概在65平米左右，包含2间卧室、1个客厅、1间厨房、2个卫生间与1个储物间。4房室则在90平米左右，一共有3间卧室，比3房室要多出1间。5房室通常有110平米左右，拥有更为宽敞的客厅，可以隔出一部分作为一个单独的学习间。组屋的楼下1层没有设立住房，而是作为公共走廊及电梯入口、垃圾收集、夜间照明以及政府兴建的幼儿园、老年人关爱中心、社区联络办公室等等。配套生活设施也非常齐全，包括单独的多层停车场、儿童游乐场、健身设施、举办红白喜事及其他活动的场地等。与此同时，为了打造更好的生活环境，每个小区都会进行高程度的绿化，有的甚至还建立了小区公园，供居民散步休闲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小区内楼与楼的过道之间通常还设有遮雨棚，直通小区停车场或者附近的公交车站，这极大地方便了居民之间的互动与出行。不得不说，这样贴心的设计真的是让人温暖又感动。组屋周边通常有商店、巴沙、学校、食阁、诊所等，完全可以满足居民的日常生活所需。在每个市镇中心还建有大型的购物商场和地铁站。如果住宅离市镇中心较远，可以选择在附近的车站搭乘巴士或者轻轨列车。新加坡的交通也十分发达，无论身在何处，去全岛任何地方都非常便捷。在新加坡，将近80%的人都住在组屋，那么政府是如何做到居者有其屋的呢？如果你认为建屋局是通过不断建造组屋来赚钱，那你的想法完全是错误的。为了给居民提供最实惠的住房，建屋局会参考周边二手房的价格来确定新组屋，也就是 BTO 的市场价值，同时还会提供大量补贴。比如位于伊顺的一套3房室新组屋，周边二手房的价格大概在40万左右，而政府新建组屋的价格仅有其的一半。再加上各项补贴，这套住房最低能以大概10万元的价格成交。如果跟政府贷款的话，首付仅需10%，可以选择支付现金或者从公积金存款账户中扣除。如此算来啊，新加坡的年轻夫妻只要工作2-3年，就可以不拿1分现金买到新房啦。之后每月的还款也可以通过公积金存款账户支付，而这部分数额对于第一次买房的人来说，占了不到收入的1/4，这无疑大大的减轻了购房人的供房压力。完美。
而政府则因为建造 BTO 的过高成本以及住房补贴计划，每年都会创造20-30亿新元的财政赤字。所有祖屋的家居改善计划以及生活升级计划也完全由政府买单，不会反映在居民的账单中。相反，政府还会提供水电费回扣给符合条件的祖屋家庭，帮助他们减轻通胀所带来的生活压力。然而，由于新建祖屋可以获得政府的大量补贴，属于福利房，因此只有符合条件的新加坡公民才有资格购买，并且需要抽签决定选房顺序。由于疫情之后造成的通胀，导致近年来 BTO 的销售异常火爆，有的热门地段甚至出现几十个家庭抽签争抢一个单位的情况。这能抽中，完全就是运气爆棚啊！哇塞！然而，即便成功抽中，也需要等个5-6年才能入住，入住满5年以上才可以作为二手房转售或出租。一些等不及 BTO 的买家最终选择了二手市场，这也使得二手祖屋的交易价格一路飙升，百万祖屋更是层出不穷。今年10月，达士岭摩天祖屋高层的4房式祖屋转售价格达到了137万新元，93平米的住房每平米均价高达1.4万新元。不过，这栋建筑可是新加坡最著名的祖屋地标，7栋50层的高楼分别由26层及50层的天桥连接，被认为拥有全球最长的空中花园，也是全球最高的公屋建筑。目前最贵的祖屋当属当红祖屋杜生阁，曾经跟林俊杰一起出现在了国庆歌曲中。在今年7月份时，一高层的5房式阁楼祖屋卖出了141.8万新元，创下了祖屋转售价纪录。可见喜欢住祖屋的也不仅仅是普通人啊。ありがとね。短短几十年，从一个被抛弃的贫瘠之地，成为了东南亚最发达的国家。不得不说，新加坡的居者有其屋计划创造了一个举世无双的奇迹。这句最初由国父李光耀在建国初期提出的口号，如今真切地落实在了每一个新加坡国民的身上。天下之本在国，国之本在家，家之本在身。有了风雨不动的屋子，人们得以安居乐业。在建设小家的同时，也推动了整个社会的进步，国家的发展。感念于开国领袖能够拥有高瞻远瞩的眼光与智慧，感恩于建国一代不惧艰险、排除万难的精神与勇气。这段峥嵘岁月是这个小国自强不息的见证，亦是新加坡历史上最闪闪发光的一笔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了。对于新加坡的祖屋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我们下期见啦，拜拜。目前最贵的祖屋当属网红祖屋杜生阁，曾经跟林俊杰一起出现在了国庆歌曲。